我们先触诊一下甲状腺哈。因为喉咙不舒服，许小姐来看耳鼻喉科，结果不是感冒，而是去找了胃镜，这样子。结果呢？就胃食道逆流，这个地方好像会有痰一样，然后但是你想要把它咳，又咳不出来，所以你只能这样，这样子。医生表示，胃酸逆流到咽喉，最常出现3种症状：喉咙不舒服、有异物感、慢性咳嗽，甚至音质都会改变。喉咙本来就不能承受任何的胃酸，所以只要有很微量的胃酸逆流上来，就容易会造成咽喉部有症状，甚至受伤。一名45岁男性因为慢性咳嗽找不出原因，做内视镜检查，发现左侧声门长了0.5公分的肉芽肿瘤，检查还好是良性，利用药物治疗，7个月后肿瘤消失。胃酸本身 pH 值就只有2啦，就是一种强酸，所以长期刺激这些粉色的黏膜，其实对于之后得到喉癌的几率，其实还是会有可能高一点。避免刺激咽喉，除了刺激性的食物少吃之外，薄荷和柑橘类的食物也要避免。追溯源头，还是要改善胃食道逆流，避免胃酸不断刺激喉咙，造成癌变的机会。大爱新闻江丽君、欧阳光辉台中报道。